用力量鬥志，太愛你，我想說完一事，再去計算，想諗真啲。我愛你，卻不想有改變，再次決志第26次，已過半百，只想你在意，怕再放棄，怎麼生變？到這晚，只想我可以回望目前恩典的記憶，只想可以再次試一次，係幼稚，成事在神，再過2-3年，怕後悔，只想無意義。明白就是人有天出錯，但我很清楚，我是愛你一個。我是否太過？我是實在真心真意，領受各樣恩典，即使我不知，只知你可以。說過愛你第10萬次，要說確信我所努力多次，我也見證保守太多，我確信恩典經已足矣。